小朋友们好，欢迎来到本期的轩辕玩亲子游戏。今天小猪佩奇的一家来玩一个叫做班德火车的一个游戏。那小朋友们，我们一起来认识这个班德火车吧。先看一下它的一个外包装。哇，这个班德火车真的是非常的好玩，可以带着灯光，哇，真的是太棒了！还有一个美妙的音乐，哇，这个他们坐在上面开心的玩着，啊，这边也是，真的是非常的好。再看一下这边，哇，这个小火车也是非常的漂亮，粉色的火车头，还有红色的火车厢，哇，真的是棒极了！接下来我们一起把这个火车给组装好，让佩奇他们玩吧。哇，这个火车里面的东西是非常的多的。这里面有着它的一些贴画，装饰过后的火车就会更加的漂亮。里面还有它的一个组装图，等一下我们就来组装喽。好了，小火车组装成功了。接下来我们就用这些美美的贴画把它们装饰一下吧。先看一下这个，哇，按照图片上面，这个是一个小佩奇贴在上面，还有这边，这边是一个天使版的，好，贴在这边。哇，这个就是
翻滚火车自带的一个音乐功能，还有灯光，是不是非常的好听？灯光非常的亮眼。来看一下，哇，这个小火车头也是需要装饰的。这是一个佩奇家族的一个标志，是贴在这边的。好，这边同样也有一个标志，是贴在这边的。贴过之后就是不一样，更加的漂亮。这边这个小火车就这样装饰完毕了，真的是非常的漂亮，一个美丽的火车头。好，这边看一下还有没有什么漏的小标志呢？这边有一个，是这个，注意安全的一个小标志，把它贴在我们的这边。是贴在这边开关的地方。好，全部装饰好了，这边还差一个。这是最高处，差一个我们佩奇的这个标志。把它给贴起来。哇，真的是非常的漂亮，哇，真的是特别的棒！这个360翻滚火车惊险刺激，哇，终于组装完成了。那小朋友们，我们下期节目中可以邀请更多的小伙伴们来观看佩奇和乔治玩这个火车。那今天就到这边喽，拜拜。